欢迎来到闷巴聊股。今天是美东时间5月13日，目前美股已收盘。我们一起来做一下5月13日美股的复盘。在复盘开始之前呢，我还是先闲聊两句。昨天视频中提到的这个社区有小伙伴问我都包括哪些？这里呢我特别说明一下，包括呢老虎社区和富途社区。富途社区呢对帖子进行点赞、评论、转发的呢，后面人数多的时候呢，我会开一个富途的讨论群组。不过呢，这个群组呢，我暂时定的是谢绝这些新手党。然后老虎社区呢，目前其实呢，我已经接近6000的粉丝了。不过呢，老虎社区它开不了群组，所以呢，老虎评论、点赞、转发的呢，可以直接呢搜索我的 ID， 加我这个微信。不过呢，上述都是需要至少在混个脸熟的前提下。然后呢，我可以拉这个富途群组或者是微信群，但是呢，必须要保证这个油管昵称和这个老虎或富途社区的昵称是一致的。另外呢，就是油管的评论呢，我必定会回复，但是老虎和富途社区的评论呢，至少要混脸熟之后呢，我才会回复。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进入今天的这个个股分析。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道琼斯指数。道指呢，在这个5月12日的复盘其实我提到过，它下方的关键支撑位呢，在这个33160和这个60日均线的附近。不过呢，我当时呢也说了，在这个33630附近我认为呢还会有一个继续震荡，不会直接不抵抗的就直接下来。然后呢，在这个5月13日道指盘中的低点呢是33623，到了这个33630附近呢之后呢，就得到一定的支撑。然后拉起来，最终呢成功站上了这个30日均线。然后呢，它盘中有挑战20日均线的趋势，但是呢挑战失败了。最终呢收盘呢是收在了34021，道指的20日均线呢是这个34112。目前呢，在这个道指20日均线呢，这里可以看到，在这个20日均线这里呢，刚好是接近道指在这个4月19日高点的一个密集成交区。在这个4月19日的高点呢，刚好是在这个34182。那么目前呢，在这个5月13日这个道指的高点呢是34181，而且呢，在这个4月19日的时候呢，这个道指呢，它在34182触碰了这个高点之后就盘整差不多大概是2周多的情况，然后才突破再创新高。然后接下来呢再跌下来，目前虽然跌穿了，所以呢在这个上涨的过程中呢，再次碰到这个3418182附近就有一个压力，因此呢也是有所回落。上面所说呢，实际上就是根据这个密集成交区以及对应的高点来寻找这个对应的压力位这种一种方式。然后呢，在5月13日道指的高点呢是34181。那么今天道指的走势呢，我认为呢很有可能呢又是一个逃命波，因为呢从做空动能上来看是有所增加的。不过呢，周五的行情呢通常是这个震荡的比较剧烈，因为这个周五呢做市商杀期权，所以呢走势呢也会走一个多空双杀的走势。那么道指上方的压力位呢，目前是34180，因为在这个5月13日收盘呢是收在了34021，实际上是34180、34181、34182这几个点附近呢，也就是34180附近有一个压力位，具体是到哪儿的这个压力位呢？这也不能过分的精确，因为这个呢毕竟是存在一定的误差。然后呢，其他的压力位呢还有这个10日均线和5日均线的压力位。而且呢，道指目前的这个走势它的5日均线很有可能要下穿这个10日均线，因此呢，目前道指的大的支撑位呢，我还是把它看作在33630附近，以及下方这个33160，以及这个60日均线附近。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这个纳指100。纳指100呢，在5月13日它收在了120日均线以下，它的120日均线呢是这个13119，而纳指收盘呢收在了13109。虽然纳指目前在5月13日盘中呢上涨了 0.83%， 但是呢成交量呢是一个缩小的，对比这个5月12日的成交量呢是有一定的缩小。而且呢对比这个5月12日这个纳指的做空动能呢再次有所增加。根据之前这个5月11日纳指
做空动能增加，但是整体是一个上涨的经验来看呢，这一波呢很有可能也是一个逃命波。虽然目前这个纳指收了一个十字星，并且呢这个5月13日和5月12日这个结合起来的 K 线组合呢，构成了一个看涨的包运形态。这个时候呢，目前这个即使上涨，也会受到上方这个5日均线和这个60日均线的压制。因此呢，我认为这个纳指呢，在这个5月14日很有可能在这个120日均线到这个60日均线之间继续做一个震荡的走势。虽然目前呢，这个构成了一个相对低位的一个包运形态，但是上方呢同样是有压力，而且呢，目前这个通胀预期不断加大，所以呢，这个纳指呢也是受这个消息面的一定的影响。因此呢，纳指呢暂时呢，我认为上涨呢肯定不会上涨的很快，而且呢，它这里下方呢是距离它下方这个支撑位也是相对来讲呢比较近，它的支撑位呢就是在这个12929到这个12966之间这个向上的跳空缺口。而且呢，昨天的视频中呢，我已经说过了，这个纳指呢怎么画这个上涨趋势的一个支撑线。那么目前呢，这个12929这里呢到这个纳指的上涨趋势支撑线呢，其实呢已经很近了，而且纳指目前这个点位呢也是比较接近这个上涨趋势的支撑线以及它的这个向上的跳空缺口。那么这条支撑线如果跌破了，那么纳指的这个上涨的趋势呢就会有所改变。所以呢，这条支撑线呢相对来讲呢也是比较关键。但是纳指目前由于受到各方面的影响呢，它的这个反弹呢，我认为呢不会特别的给力，暂时呢还是继续保持沿着这个趋势线做一个震荡上涨的走势呢，会是更好。但是呢，如果跌破了这个上涨趋势线，那么纳指的走势呢就相对来讲变得更差了一些。然后接下来呢，这里我们看一下这个标普500呢，在这个5月13日盘中呢上涨了 1.22%， 它是走了一个缩量的上涨，收在了这个4月5日带向上跳空缺口阳柱的这个顶部。那么这里呢，标普呢在5月14日如果能保持在这个4080到4149之间做一个震荡的走势呢，我认为呢会是一个更符合预期的走势。那么标普下方的支撑呢还是保持不变，在这个4020附近以及这个60日均线附近。那么也就是说呢，这个标普呢目前的走势呢大概率是维持在这个30日均线到这个60日均线之间呢做一个震荡的走势。而且呢，从这个 K 线图中也可以看出，标普呢它上方呢有一个向下的跳空缺口，然后下方呢有一个向上的跳空缺口。所以呢，这个标普呢目前呢也是处在一个下有支撑上有压力这样的一个区间，在做一个震荡的走势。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比特币的走势呢，在这个5月13日它是走了一个放量的下跌。它呢之前呢我在视频中，也就是在5月12日的视频中，我说了这个比特币呢它构成了一个小的这个头肩顶的走势。然后呢，我们根据这个视频中这里提到的这个头肩顶呢进行一下简单的计算。这里呢，这个比特币头肩顶的肩部的上方这个位置呢，我们把它看作是59990，然后下方这个颈线呢，我们把它看成是53245，那么得到一个最小跌幅呢就是6655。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用这个肩部的这个颈线53245去减去这个6655，那么得到的结果呢就是一个46590。那么因此呢，可以计算把这个46590呢看作是本次这个比特币呢下跌的一个低点。那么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5月13日这个比特币下跌的最低点是多少。这里呢，根据这个5月13日的这个阴柱的点位呢，可以看到5月13日它最低呢是46395。那么这里呢，我们之前的计算的结果呢是46590。那么出现这个46395呢，比我们计算的低点呢还要再低一点。这里呢肯定是存在一些误差，而且呢，
这些目前啊多数都是这个量化交易的情况下呢，很有可能就是故意的把这个低点呢打得更低一些，造成一些更多的止损盘出现，然后呢再往上拉升。所以呢，这个出现的这个误差呢，我是完全可以接受的。那么暂时呢，这个头肩顶的最小跌幅啊，暂时已经走完了。然后呢，在这个接近这个46590之后呢，目前这个比特币呢也是再次走了一个上升的趋势。那么暂时呢，在这个比特币呢，我认为它下方的关键支撑位呢，可以把它继续放低一点到这个46395附近，也就是在这个5月13日这个低点附近。那么这个低点呢，如果跌穿了，下方下一个支撑位呢是这个120日均线附近。目前呢，看这个比特币呢，暂时是走了一个上升的走势。那么接下来呢，我认为呢，它很有可能呢再次去挑战这个53245这个颈线附近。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罗素2000指数。罗素2000指数呢，目前在这个5月13日呢，它是在212附近的关键支撑位守住了，回踩了这个120日均线，然后呢走了一个缩量的上涨。目前呢，这个罗素呢还是处在一个 MACD 空方控盘，做空动能呢继续少量的有所增加，上方呢还是有多条均线的压力位。目前呢还是维持5月12日视频中的这个观点不变。那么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几只个股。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苹果。苹果呢，在5月13日呢，它是走了一个缩量的上涨，盘中呢触及了它的这个5日均线和向下的跳空缺口，然后呢有所回落，并且呢，目前这个苹果呢，它的做空动能呢有一定程度的减少。最近3天啊，这个苹果的走势呢，从这个 K 线图上可以认为呢，它是构成了一个相对弱的一个启明星的形态。如果这个走势啊确定重新回到这个权重拉指数，然后个股往下跌的走势呢，那么苹果呢，我认为呢很有可能呢再往上走一走。那么苹果下方的支撑位呢是这个122和120附近，上方的压力位呢实际上是这个多条均线的压力位，以及呢向下跳空缺口的这个压力位。然后接下来呢看一下这个阿里巴巴财报呢，由于罚款和阿里云的收入减少呢，利润呢目前是低于预期，营收呢高于预期，所以呢盘中呢它是走了一个向下跳空的低开，收在了206附近。那么目前这个阿里巴巴的支撑呢已经来到了这个2020年5月29日收盘的这个高点的附近，而且呢目前走了一个放量下跌。不过呢从技术指标上来看呢，这个阿里巴巴呢已经是来到了一个超卖区，它的做空动能呢还是继续有所增加，暂时呢没有看到一个反弹信号。那么接下来呢，阿里巴巴下方的支撑呢是这个205附近，以及呢195附近。然后接下来呢看一下这个 CVS 健康。CVS 健康呢在5月13日呢是走了一个缩量的上涨，通胀利好的个股，它呢跟随道指的走势，但是目前啊虽然上涨，但是呢它的做多动能呢还是有一个逐渐减少的趋势，所以这里呢不建议追涨，可以呢继续等一下它的回落，比如这里10日均线附近可以分批建仓，然后呢如果继续往下降呢，到20日均线附近呢，那就果断补仓。因为整体来讲呢，它是通胀利好的个股，短期呢它只是获利回吐有一个调整，那么后期呢我认为它还会根据通胀越来越高，然后它的走势呢以及股价呢会越来越高。然后接下来呢看一下这个 BAC 呢它也是这个通胀利好的个股，它呢在这个5月13日呢同样呢也是一个缩量的上涨，做多动能呢继续减少，盘中呢是低开高走，站上了这个10日均线。不过呢，我认为由于它这个做多动能啊逐渐减少的走势来看，我还是觉得这个 BAC 呢很有可能再次回踩下方这个20日均线。然后接下来呢再看一下这个 X 美国钢铁。美国钢铁呢在5月13日呢是走了一个缩量的下跌，盘中呢挑战这个5日均线和10日均线都失败了，目前呢是收在了10日均线以下，可能呢回踩这个之前突破的这个颈线24.9块附近。这个美国钢铁呢同样呢也是这个通胀利好的个股，所以呢目前这个美国钢铁呢我认为呢还是可以考虑分批建仓，在这个20日均线以及这个24.9块附近呢可以考虑分批建仓，
然后呢，随着后面通胀的逐渐加大，这个股票的走势呢，我认为也是会逐渐走一个上升的走势。那么在这个 CVS 以及 BAC 以及 X 这三只啊，都是可以对应的这个通胀的利好，所以呢，目前呢这些通胀利好的板块呢，还是可以进一步的有所关注。那么到此为止呢，本期视频中所有的这个指数和个股呢，就都已经给大家分析和分享完了。感谢大家的收看和收听，祝大家本周交易顺利，谢谢大家。